张李德和是日本时期台湾上界有代表性的女性文人之一。伊捌开一个诗会，创作的诗歌呢是有千外条遐尔啊侪。家己中正大学的教授江宝彩经过一冬的收集甲研究，重新出版这张李德和的诗集，希望甲台湾文学作品会当传承落去。 行销山条条，水条条，写倒离怀困九苗，荧光绣竹条。用无共的语调念出张李德和的汉诗。中正大学台文所的教授江宝川讲，汉诗有真侪表现的方式。张李德和创作的诗歌有千外条，会当透过伊的作品来感受汉诗各种无共的表现方式。互咱搁较深入去思考较早。 咱的文人因咧表现诗的方式是啥物方式？咱的台语就会当读诵加迄款的念吟唱，算讲有至少有5种。因为这个张李德和，伊伫咱家己，因为有伊的诗所以咱家己对这个诗研究吟唱，拢总尔兴总尔旺的安尼。 中正大学台文所的教授江宝川重新整理张李德和的文学作品，出版张李德和的诗书的合集，希望让大家了解伊的作品，嘛会当知影日本时代社会甲家己文学界的气氛。张李德和伊伫个历史的阶段，就是讲伊创造一个空间，这个空间伫个日本的统治之下伊还阁会当自由去创作，伊是代表讲咱伫个日本时代有一个台语的创作的空间，这个空间是用来反殖民。张李德和伫日本时代是家己地区真有代表性的女性文人，家己新文学目标是为日本时代传承落来台湾文学，毋但替家己的文学创新甲文学带来基础，嘛替文学甲文学发展保留重要的文学资料。记者林慧婷家己报道。